近日，刘诗诗现身某品牌活动，一袭清新白裙，这马尾，全身散发着少女气息，优雅又年轻。此次扎马尾的刘诗诗，给人的感觉仿佛瞬间回到了几年前那个清纯靓丽的刘诗诗。她不再像以往那样的复古装扮，而是简单朴素却不失美感，穿着一条白色波点连衣裙，搭配一双小白鞋和白色袜子，再配上马尾发型，整个人显得年轻又有气质。刘诗诗在最火的时候嫁给了大16岁的吴奇隆，想当初多少人唏嘘，期间两人也是被屡传婚变，许久没有同框的吴奇隆、刘诗诗一家三口被狗仔拍到久违合体。吴奇隆先从商场走出来到地库，没过多久，刘诗诗也带着儿子步步来到车旁，同行的应该还有两名保姆阿姨。随后，一家三口坐车离去，看上去还是很温馨幸福的。